那两块。主席、乡长以及公所科室主管以及本会同仁，大家好。本席就以下几点问题，想要请教财经科科长，请主席裁示，请科长回答。请罗科长回答。科长，那个现在算是东引这边旅游旺季也开始了，有关于这个在夏天期间，我们这个旅游交通的这个配套。 科长，你这边有没有什么比较具体的想法？我们现在的交通部分还有什么比较好的这个改善的空间？谢谢林代表指教。关于交通的部分，目前的话，我们是有卡六公车5部交由业者来承租，然后我们公所做一个维护跟管理。今天的一件是旅游关于这个海上交通的部分。是，海上交通的部分哦。 这是一个好问题耶，因为海上交通现在就是新台湾还在建造中嘛。你讲的太远了，我说现在近期的部分可以改善的空间，还有哪里不足的部分？因为这个毕竟这个观光旅游也是你们财经科的业务嘛。那就这个部分，科长你这边有没有什么比较具体的想法？就是现在平常的话都是由台马人执行这个。 基隆到东引。那像前几天台马轮无预警的出状况，台马轮代开，那礼拜一那天又没有航班。就你的部分，你有没有跟乡长反映过这个相关的问题？那怎么做处置？据我了解，就是如果说是台马轮没有开的话，通常都是如果有旅客滞留的话，或者是说有南竿那边有旅客要到东引来的话，通常都是用小海船来做一个接驳运输的。 这样一个作业方式。你没有想过其他的配套吗？像这个台马轮无预警的这种状况，随时有可能会发生机械故障、停航，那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？你有没有比较具体的想法？好，要不然本期就针对几个问题，我大概一次性的大概多讲几个问题，你一次回答，不然我一个一个问，不晓得你那个要回答到什么时候。再来第二点，有关于这个游客如何备证的问题，刚刚本期我们在办公室聊的部分，我也跟你聊到这个部分。备证，你这边有什么计划？有没有跟乡长这边还是秘书这边有没有研究过怎么做？然后再来，这个有关于这个我们昨天去指挥部乡镇考察的时候，指挥部拜访指挥官，我们也很清楚的会很快的就会面临到这个裁军的问题。那我们乡公所有没有准备好，怎么样来因应这些问题？再下一个问题，这个就本期的观察，最近。 这个出现蛮多一些有关于这个鸟友的团体啊，来东引拍摄鸟的。那就这几年东引我感觉也是有增加。那乡公所有没有针对这个区块部分做些关心了解，还是针对这些特定的团体，我们乡公所有没有什么规划？还有形象商圈的管理，本期在这个第一天的这个会议的时候，也跟乡公所这边反映过，你形象商圈很多事做了之后，那后续管理的问题。 我们要准备怎么做？还有这个在前几天会议我有提到这个休闲桌椅的问题，你调查了没有？目前的数量以及乡亲这个申请的这个意愿有没有增加？那乡公所我们这边有没有准备怎么做？你就这几个问题，先跟本期这边来做个说明。跟您代表报告，有关那个游客倍增的计划，我个人的构想，现在我们今年有试办那个游客倍增计划的一个活动，然后这个部分的话，现在我们已经初步的部分按照计划的内容，我们已经设计好一些纪念品的，然后也把这个讯息公布到马子网还有就是乡公所网站去。那原则上做法就是，只要旅客到我们东引来，然后他凭着这个船票。 然后我们可以兑换摸彩券，然后把这个直接把这个摸彩券集合起来，等到10月的时候结束的，我们会在11月初的时候做一个抽奖的动作，然后也会通知得奖的这些游客名单，这样子。所以目前的话，我们是希望说，游客倍增如果能够每年有10%到20%左右的成长的话，这也是带动东引的这个观光旅游这样子。那。 第二个有关那个裁军的部分，其实这个将来东引的走向一定是朝向观光旅游，就是吸引观光客到我们东引来消费。
这个部分可能我们还需要再做其他的规划这样子。另外就是有关那个鸟友这个特定团体的部分，我们也是希望说，将来我们可以朝向，就是说，不管是鸟友的团体啊，或者说骑脚踏车，或者是说甚至于说是有关于像青年学子他们那些社团旅游的部分，我们将来可能也会朝向这个方向来开发，也能够希望能够吸引到他们到东涌来旅游这样子。另外，旗上商圈管理的部分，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。我们下去以后，我们会尽量再跟店家做一个规劝，希望说能够形成一个团体组织一个自我约束的一个规范，然后大家一起来遵守跟配合。那公所来做协助跟辅导。另外6个休闲桌椅的部分，我们目前是这样子，是希望说，下去以后我们会把这个讯息抛到网站上去，然后请他在期间之内，然后把他们的意愿资料填到我们这边来，然后我们希望说透过认养的方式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是建议，因为这个桌椅是1-2万块钱嘛，那如果说数量够的话，不知道会有多少，但是目前呢，听说大家的反应意愿还蛮高的，但是如果说有超过10万块以上，要通过招标的形态来做处理，这样子，那经费的部分来源可能也是要再另外，可能要跟主机单位来做一个检讨，这样子。那我们是希望说，透过认养的方式，能够如果确定有店家或者是说乡亲愿意配合的话，最起码就是说，这个桌椅的部分能够保持它一定的干净，然后只要旅客愿意的话，都可以随时做一个休闲，做一个使用这样子。好，科长，刚刚就你所提的这个桌椅的部分，我先不提。本期下针对你刚刚提的其他几项问题的这个回答方式，我这边再做一些这个加强。在你说这个刚刚你提的这个游客倍增计划，科长，你有没有统计过？去年我们乡公所有做统计，对，去年的这个游客统计量，你这边可不可以跟本期做一个这个数字？去年的话，初步的统计是排除了就是相亲的部分的话，大概差不多将近1万人左右。几月到几月？6月到9月。6月到9月。对。你确定是6月到9月？对，我们现在资料。你去年给我们的数字是多少？你忘了？5月到9月，9000人次。你现在跟我讲6月到9月。那是我记错了，那就是。那是你记错了，你也可能也没有把这些事情放在心上。好，现在我们今年从几月开始统计？我们从5月。好，到目前为止我们的游客统计量是多少？这个部分我倒还没有去那个，我在下去的时候再稍微了解一下。这些东西应该都是在你的业务范围之内，你应该平常就要关心啊。包括你刚刚所给我的这个回答部分，我感觉起来你对这个东引这个观光部分非常陌生。你来我们东引乡服务多久了？跟代表报告一下，其实我觉得来这边我非常的高兴，但是我也很认真的学习跟执行。不是，本期会提这个问题是说你来了这么久了，你应该很多事情都应该进入状况了。观光的部分真的实在讲，因为不是科班的，所以也只有边做边学。那你有没有跟乡长反映过，或者跟秘书反映过？你不是科班，你要告诉我怎么处理呀？他现在这个业务执掌是在你的乡下，你只跟我说你没有办法，那就是没有办法。那你现在，因为这个也是我们乡长的主要政见，他东引要带往这个观光方向啊。你说你没有办法，那表示观光这个部分都没有在动，那我们怎么相信我们的量会成长？有，我们现在原则上都在配合做啊，包括如何把之前我们所举办的像海上看灯的活动，再给它对不对提升，给它落实跟具体，然后包括现在我们的旅客倍增计划也在执行中啊，还有就是服务品质提升计划。现在我们在执行这旅客倍增计划，给本期的感觉其实只是在岛上做一些加强。游客倍增，像观光局、风广处他们也有在推。你是要对外去招揽。刚刚本期在这个我们在会议室的时候，所以也讨论到这个部分。你倍增你要怎么倍增？你比如说去年5月到10月是1万人，那我们乡公所我们今年的目标是在哪里？11000人，还是15000人？还是你认为只要6000人就够了？原则上跟这样讲了，跟代表报告一下，就是说我们认为说量是一定要冲啊，但是值的部分我们也是希望同步能够兼顾这样子，所以我们是希望说，因为
旅游每个乡镇都在发展。你有没有给？你可不可以给我比较明确的目标？你还是你会议开完，把这些事情就放在旁边的，下次开会的时候再拿出来跟乡长秘书讨论。你们上次会议结束之后，有没有跟乡长秘书讨论过这个相关问题？还是开完会就放旁边了，等代表有问的时候再说？我们随时都会向长官报告这个事情。那你们开会都没有一个共识？我们预期今年的目标是多少吗？原则上是这样讲，我刚才有提过说，旅游本身的话，它除了值，也除了量之外，也必须兼顾到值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既有的方式就是说，因为每个乡镇都在推观光，那我们没有办法掌握来源，但是我们可以确定说，来了以后，我们就希望说他们能够带着。什么叫没有把它掌握来源呢？没有掌握来源，你就表示你没有一个方向，你要怎么倍增？你跟我讲倍增，我就不相信啊。其实广告行销或是口耳相传，这个都是一种行销的方式。那我们是希望说，他们透过来了以后回去，对不对？口碑行销，他能够将来影响到他的周边亲友，也愿意到东里来旅游，能够对东里有更好的一个行销这样子的方式。不是，本期这里提的一些，你有没有比较明确的方向？你不要跟我讲一些什么求职啊，怎么样啊？重点，相亲要生活，我们要的就是一个基本的量。我不是叫你东引岛1000要给我500人，你给我太多人，我有消化不了。以目前我们的民宿条件，一天可以容纳400人，你最少要维持一天，看有没有办法维持个300个人左右。那这300个人目标你要怎么达成？你要给我目标，不是说我只要求职，那一天来10个人就好了，一家民宿住1个人，可以把他服务得很好，都可以把他当老爷在供奉。求职啊，问题你认为店家可以生活吗？你可不可以给我一个比较明确的目标，让我相信你，你有在做？你有游客倍增要怎么倍增？去年1万人，你今年目标是多少人？你如果说只要6000人，那你跟我讲6000人的理由是什么？我们只有这样条件，我们只能做6000人。可是现在我们民间这个民宿的条件也好，餐饮的条件也好，交通的配套也好，有提升的量，你的目标在哪里？那你平常真的是没有心力去关心这些问题，那你要跟乡长秘书反映了，那我们这个观光的部分要怎么样来解决？因为乡长一直跟我们强调说，我们要往观光这条路走。你公部门没有一些带头做，我们百姓要跟谁走？还是乱跟？看到人就跟？我刚才跟代表报告过，就是说在既有的我们观光的活动方面，我们来强化、来提升。那像比如说海上看东引，我们从4年前开始开办到现在，我想这个部分大家都很了解，现在已经就是大家的反应都非常的不错。所以你这个好的部分，本期没有其他的指责。我现在针对我们要加强的部分，你有没有办法给我一个具体的答复？你现在感觉给我的答案都是非常笼统的，我也听不懂你在讲什么。你可不可以给我一下具体的我们目标在哪里？要不然你回去整理一下资料，刚刚就本期提的这些问题，你明天带下来跟我们做个说明。科长有没有问题？是，谢谢。我刚刚提的这些问题哦，你明天要给我们比较明确的答复哦。然后再来就是针对这个污水的部分，是我们财经科业务吗？是的。也是。我们现在污水部分，你除了这个有部分如果有堵塞的话，我们是有外包公司、外包厂商会来做处理。那像一些这个病虫的部分，我们乡公所有没有安排时间做处理？比如像蟑螂，我发现那些污水口里面的蟑螂非常多。这个我们到时候可能要跟环保科做配合。好，你这个部分你带回去后续看研究看办法怎么处理。然后另外在我们这个路标的部分，我最近在路上看到一些路标，可能也大概时间也不长，大概1、2年左右，掉的掉，腐蚀的腐蚀。那针对这个路标部分，乡公所有没有可能考虑以后不要再做铁质的目标？是不是有可能像我们现在部分一些路段做石头的这个路标？这个倒是可以考虑跟。所以科长你不要回答，你问的这个问题很好，你这个问题可以考虑。我希望你带回去和甚至慎重的研究，下次跟我们代表说，我针对这个路标之后，之后我们后续用什么方式来做？以后就是自私的，比如说你就灌一个基座，上面有一个石头，然后路标坐在上面，以后通通用这种模式来做。你不要老是回答我，你这个问题很好，你这个问题我会带去好好研究一下，你要给我一个比较具体的答案。科长有没有问题？还有那个游客量统计，我希望那个明天开会的时候，科长可以把刚刚本期这边所提的意见，明天可以给我们一个很明确的答复，好不好？好，科长请坐。